这个应该你以后写还了解，那个力量就很大了。哦，所以后期是刚刚讲哦，以咱憋气这个区块，后期都刚刚讲，其实也要有人真的自己能够去承担。刚才经历过了，大家人真经历过了。因为首先你来讲起来，当然咧，伫台湾去甲大陆安尼咧走咧，若无人有讲哦，会当真的在伫台湾的部分呢，有一些浅显协助他去做这些事情，其实真的，这个道路就会有障碍。我嘛知影伊真的会担心，你知道吗？因为对面经历他的环境又不一样，因为大家各有家难处，或许大家本来出去就出去免烦恼出去，因为有阻碍去处理但是真正的就不一样，所以或许刚刚真的他在圣环当中呢，比或许还辛苦，所以讲呢，A区这个区块，我是一直咧想说，有处长就是讲伊会当跳的我看到有讲一下子不用讲，就找别做，卖找迄种倒浪手的，安尼起来，或许感觉你可以创造奇迹。伫这所在呢，对整个 A 区来讲，莫讲整个 A 区整个爱熊也是会有很大的帮助。因为或许咧讲，仿亲，你若讲咱的公司咧讲啦，你若讲赢需要钱用点钱钱，你可以去标 A 嘛，迄拢无限的，拢唔免去甲盈利数的。中赢你若讲爱赢会浅显蒙易你组长你们可以自己去要求，那个都不收钱，嘛免甲盈利讲，就照规矩收下。所以讲呢，伫遮变成就是讲，爱有人主动会当去安排，要安怎去邀请，安尼呢，或许是感觉讲，对于整个事情来讲，都会有很大的帮忙。因为咱遐看，伫咱中央硬拢伫这做当啦，你讲要安怎分，咱就没有意思，因为爱上就是爱上，唔比讲你讲分离花莲。你讲要咱去到三家会有限，但是当然要有需要的，当然呢有一个计划的，当然也可以支援的。所以讲呢，或许是刚刚有的事情真的也是事在人为啦。对于了解这个道路上呢，咱要让大家共同一致的，会当为了。佮更加较侪兄弟姊妹等来得到，佮会当班的人愈来愈多，所以或许是刚刚讲的，咱的市块班，甲伊看比前来较好，但是呢，当然长青会足侪啦，会当加入的当然佮较侪较好啦，安尼对长青来当地呢，自然伊就有法度人去成长。这是或许银行就大概伫这所在了解一下互相鼓励啦，就为着咱爱想的这个道路呢，咱要安怎讲会当就同心协力。我是感觉讲，这个也就是不断的在磨合以及这个默契，你这个默契，你这个默契变当中大家。也愈来默契愈好，安尼起来，咱整个无论讲利用也较会，咱的道路在运作上会越来越圆满，会越来越好。咱袂使讲有可能有一些需要在磨合、有默契的，这个要有一点时间，要安怎来做？袂使一群气的，还是讲一群就讲那个。不好的话，这样不行，因为大家在磨合的当中呢，会有时间性，
因为互我讲过去的道路就是照过去安尼咧做，以缓亲拢总会当交叉的，那个不顺线，所以讲呢，咱毋过要访亲，你若无去甲邀请人要咱去甲伊访亲，对所以讲有当时你爱去安排啦，安排当然大家人时间搭配可以的话，你当然你甲有邀请，你若如果拢无安排的时阵，咱嘛毋知你的需要是安怎，所以讲呢，都是要有主动。你像所长，你去访亲，你嘛爱去，我讲我银行去找啥，我来招啥啦。你要主动去邀啊，你若讲你拢毋访亲，我去走去甲伊讲，所长银行来访亲，搞不好你家己嘛感觉我立场太袂了，对无？无你若讲你拢毋做，我来邀请你，敢会使？会使啊，也是可以啊。但是你去甲用另外一个角度，毋知像安怎咧？若安尼是毋是？咱咧做嘛会顾忌，你知道吗？所以讲有当时你要安怎做，毋是你想要安怎就安怎做，也许会有立场。这个立场你都不能不去考虑啊。你袂感觉我是自卑的呢？自卑你得爱互人也可以接受啊。对无？所以讲大家来安排，相信大家时间安怎对者，要安怎来取巧，因为事有轻重缓急嘛。假设先讲，我银行有摆上，有人要去邀请我去，互我会去领养。虽然我有先答应啦，但是你后来这个甲我讲的是我领养，若感觉轻重的缓急的话，也许我就会除掉前面的，去举这个后面的，因为安尼领养呢，后面这个情形比较轻重缓急的单，或者一定会去举这个单。事有轻重缓急，虽然你先答应人无有用，但是事有轻重缓急的话，你该改变你也要改变。迄是安尼嘛，安尼才有圆满嘛。你若无人讲嘛，答应人就是叫人去做。那这样的事情就是这样。你因或许那个，另外呢，去还有说呢，你们你是个经历问题，你有需要放心，这钱你刚刚讲要邀请啥，通通可以。你若讲需要或许你也可以或许讲，但是你敢爱安排啦你若讲无我去甲安排。有当时真的他讲到半天，也许你也不是滋味啦，感谢所以讲起来有的时候真的不是说，你慈悲想怎么做就好。当然呢，有当时咱是还会去考虑某种情形，咱当然呢，伊不讲，我要安怎甲伊，要安怎出去，像你讲的，你毋办得，我上天这机会要互你，我就毋知要安怎帮忙你，因为你都没有在做没有在做，我要安怎从中去甲伊就较困难，所以伫这个所在呢，大家真是留意啦，道路上无论讲伫下较重要，或者嘛期待我们的道路能够走得长的，你讲对起来他不敢办。真的也不是一个好事情，就近就是爱心，因为时间超过了，抱歉了咱咱成员会当讲个投入当加强，个食品跟速度，你们那个学界的讲员班 OK 吗？报完了顺阳国即马爱去深化各有素人教育，爱去45岁以内，这条件你要看遐名单列出来，大家拢是会落 KK。含重要那个较慢，佮安尼小可顿底一下，第3档样。所以讲有机会或许想说你们有困难，真的你蛮客气，一定爱讲，好无？茫一款。
道亲前线都讲啊，歹势去包办啊，你互伊写信聊迄个机会嘛？你若有代志找我来当写信聊天嘛？文玲是不是这样？你若无讲的是，我嘛安尼害过，时间嘛安尼害过啊，无当谈，无当谈。你若讲有代志，来找我，我安尼大家及时反应，我或者可以写信聊天。所以讲，有当时啊，若是为着你个人的代志的，大家就聊天就行，敢是安尼？毋过私人像恁后代志需要帮嘛，嘛会使讲的啦。因为是讲行袂讲会去，就是讲歹势去嘛。